热的表演开场，炫光夺目的热舞秀，为国际建材家具大展暖身。这场国内最具有专业度的展示会，邀请各大知名厂商来参展，展售会精彩可期。这次展览主题以环保、安全和绿设计为主轴，看看这款无手把门板，除了顾及居家安全之外，更使用环保绿建材原料加工制造。还有这款除热式电能热水器，你没看错，这是热水器。厂商将知名的动漫图案结合热水器，打开新的商机。因为电热水器一般给大众的一些观感就是硬生生石板，很传统的东西。那这次我们新式热水器很荣幸跟日本东映签这个授权，来打造这个新式的航海王的电热水器。那它除了在一般材质上面有做结构强化之外，那我们是用汽车高级的包膜下去做批复，那算是在技术上的一种突破。突破传统屋顶绿化工法，将植物与基板结合，将植物种植在上面，不仅具有隔热节水的效能，而且吸收水分速度非常快。业者的巧思达到了节能环保的目的。我们的产品特色啊，其实我们有四大特色，那可以看到有一个保水性。那所谓的保水性，就是因为它是像多孔性的，像海绵一样，所以它可以把水集中在它的本身里面。那像一般传统式屋顶绿化，我们通常一天就要浇两次水，那可是因为它有保水性的关系，所以我们大概二到三天浇一次水就可以，那甚至冬天一个礼拜浇一次水就可以了，所以其实它是很节省的水分。对，那至于渗透性的话，刚刚有强调说我们现在的天气气温啊，它就是变得比较异常，有时候会忽然下大雨，那我们常常很容易像路面积水啊，或者屋顶积水啊，那是因为没办法吸收。那我们的产品绿陶板啊，它有一个渗透性，那渗透性的话，它可以看到就是它的水分可以全部均匀扩散在我们的绿陶板里面，那所以它忽然的大雨，它可以马上吸收下去，那就不用担心说我们可能会积水，然后造成植物可能坏掉啊、腐烂之类的。主办单位强调，为了让民众对于居家装潢有更多的认识，展售会也规划设计门诊专区，有需求的民众也可以到场咨询。年底是房产装潢赶工的旺季，业者希望借着这次展览能够提升买气。记者温君台北采访报道。中嘉有线电视，熊精彩。